尖锐湿疣患者最好不要与家人共用洗衣机，因为尖锐湿疣是由人乳头瘤病毒，也就是 HPV 病毒感染所产生的一个皮肤性病。该病的主要传播途径是性传播，但是呢，亲密接触病人的穿过的衣物也有可能导致感染。如果是说自身的皮肤有破损，传染的概率就会更大。虽然共用洗衣机一般不会传染，但是为了安全起见，病人的内衣等物品建议要单独清洗。